啊，我是波波啊。最近同学们找工作啊，有些同学咨询我，就说找工作找得很焦虑，在和企业拉扯的过程中患得患失，那这个是非常不好的啊。不过可以理解，因为刚从学校步入社会参加工作嘛，心态不稳很正常啊。今天咱聊聊这个话题，给大家排解排解。接下来我们开始。插一句啊，想从事嵌入式开发同学可以关注主页或视频上文字，加微加入会员跟踪指导服务。目前已解决很多同学的学习、求职、发展三大问题了啊，有综合资料、丰富的项目训练、简历制作等等，无后续费用，直到找个工作。同学投了简历已读不回，或者面试后没回复，或者觉得薪资要少了，想再要一点，但是又不敢，每天都活在这种患得患失的精神紧张之中啊，等待呀，让人很焦急，但是不能自乱阵脚。做出错误决定、错误判断和错误表达，其实我们和企业是信息不对等的啊。很多孩子呢，毕竟没出过校门，站在自己的角度去等待就很闹心。今天我给大家说一说站在企业的角度，当同学们你在闹心的时候，企业 HR 这些人都在干嘛？有些同学希望对方 HR 能立马就回你，或者最多就第二天，你最好是赶紧回复我。同学们啊，就是这个是社会，地球不是为你一个人转的啊。确切的说，更多的同学得围着人企业转，尤其现在是买方市场，人家企业不只是招你一个人，狼多肉少的时候，企业咱也得允许人挑一挑，给企业和 HR 一点时间。企业每天干的事是很有限的，很多岗位的很多同事呢都能摸鱼就尽量摸鱼，一天干不了多少事儿。尤其是像 HR 这种岗位，或者还有行政这种岗位，这种比较边缘的岗位，HR 一个月赚不了几个钱。你让人家玩命跟你抢时间，凭什么呀？你患得患失，自己吓唬自己，你又薅头发，你又抱大腿哭的。可能 HR 看完你的简历之后，人家下楼下喝咖啡去了，人可能就是厕所里玩手机去了，或者几个人找个地方唠家常去了。企业干事都是论周干的啊，所以你说你鼻涕一把泪的把的，你魂不守舍的，你傻不傻呀？对不对？很多企业常年是挂在各大招聘软件上，一是为了宣传，二是为了了解人才市场动向，三是人力啊也得给自己找点事儿做。官不招是一个很普遍的事情，尤其这两年经济环境不好，都在缩招，不回你那是很正常的一件事儿。企业面试完你，企业得面试面试其他别人啊，总得货比八家，再看看啊，万一有比你更合适的呢？HR 也得给自己加点戏，本来活就不多，拖着干让领导看看呢，他天天干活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啊，鸟兽尽，良弓藏。我们都是职场老油条，我们很懂这个道理，知道吧？找工作的本质是一个考试，是一次考核，它是个结果。你学成了什么样，基本你就能找上一个什么样，这是有一定定数的。求职的本质是个买卖，你卖你的手艺，企业花钱买。所以投简历、学习积累，有面试咱就去，然后继续积累经验，更新自己。企业该要你的时候跑不了，不要你的时候你瞎琢磨也没有用。啊，这玩意儿就像你在市场卖鱼似的，你只需要摆放好、清理干净，自然就会有买家来买啊。买家来了，咱就谈，咱就你来我往的砍价，谋求最大利益，然后呢，做到咱自己和企业都舒服，缘分到了，自然就拿到 offer 了。这种求职状态才是比较健康的啊。很多孩子甚至没完没了的去跟 HR 咨询询问，啊，还找各种蹩脚的理由啊。你那点小心思啊，在人 HR 眼里都是小儿科啊。你张嘴就撒谎，人家在职场打拼多少年了啊？你不断去询问，失了先机。你做买卖，你想想，如果你失了先机的话，那不完了吗？啊，上赶着不是买卖，一定要明白这个道理，不要多嘴，胡言乱语的降低你自己的标准，让人觉得这孩子心态不好啊，还有利可图，稳住，稳不住你就使劲学习，管好自己，扛你也得把它扛住啊。最后呢，还是想跟大家说，只要你的基本功扎实过硬啊，你的项目经验足够丰富，只要你的简历没毛病，因为我们的简历是要挖掘出你所有的能力嘛。你找到一个好工作，几乎是一个必然的结果，除非你这个人，命运不太好，那你可能得找算命的给你算一算。心态放平，人生路还长着呢。这是你第一次找工作，但是绝对不是你最后一次找工作，知道吧？干咱嵌入式的啊，心眼大一点，别让人家看不起。求职旺季啊，祝大家能够找到好的工作。我们下期再见。